主。各位阿姐，大家平安，新年恭喜！咱即时礼拜要开始，像咱有搭手机仔的，请咱关机，也是全震动。着对上主唱新的歌，全地拢着对上主唱歌，着对上主唱歌，称赞伊的名，着日日宣布伊的拯救的好消息，着对万国宣扬伊的荣耀，
着对万民讲起伊伟大的作为，因为上主至大，应该受极大的称赞。这是咱来上主来唱新的歌，圣诗第231首，圣诗231首，着对上帝来唱新歌，请起立，因转手。是咱头来祈祷，听阮阿爸爸上帝，阮感谢你，伫这新的一年的头一个主日，引传阮来到你的圣殿来敬拜你。伫这新的一年，愿圣神伫每一个顶面更新阮的信仰甲性命，互阮甲上帝的关系，阮的读经、祈祷、服侍生活、福音的使命。甲社会责任，拢伫圣神内面得到完成。这是我也要为着阮的国家来祈祷。台湾是你所赏赐美好、阁水的所在。求你，互所有徛伫即个土地、土地上的人，拢会当更加认同家己的国家。求你，互官员、民意代表，拢会当无顾家己的利益。为着全民的幸福来疼惜台湾，我嘛要为着阮的教会来祈祷。这新的一年，阮有侪侪事工甲计划，求你的圣神甲牧师以及正当工会友同在，互阮所做的拢是荣耀你的名。最近天气嘛寒冷，求你甲阮的教会中年老的长辈，互因有健康的身体，甲勇壮的身躯，慢慢特别为着阮教会需要代祷的刘冠军弟兄，求主你来带领伊退休以后的日子的生活，甲顾因的老爸，有你互因的充足的体力甲智慧，慢慢为着是丽云姐妹，伊伫国外读册，求你赐予伊有属天的智慧，慢慢为着甲你交姊妹，伊的家属有你对你遐来的智慧甲体力来照顾伊，慢慢为着张淑芬长老，向你祈祷，互伊会当伫服侍中愈来愈甘甜，愈来愈有智慧，慢慢为着曾母恩姊妹，伊伫幼稚园的工作。拢会当有充足的智慧来甲伊同在。我安尼祈祷，拢是奉你的、奉主耶稣的基督圣名，阿门。
这是咱来启用。启用伫诗篇，启用伫圣诗后面第39篇，也是以赛亚第2章，圣诗后壁，第39篇，显着咱来启用。伫将来的日子，上主的殿的山会建立伫正山的顶面，比拢总的山岭较悬。这声万国拢会一我来归伊，万民会来讲，咱来去上上主的山，来去上雅各的上帝的殿，伊会用伊的道路教示咱，互咱通行伊的路。律法会对锡安发出，上主的话会对耶路撒冷传开，伊会伫列国中实行审判，伫万民中排解纷争，伊会将刀拍作犁头。将枪拍做镰仔，即个无过也都攻击国，嘛无过学战争，雅各的家啊，就来。着靠上主的光来行。这是咱来恭听上帝的话。上帝的话记载伫圣经马太福音第2章第1到12节。马太福音第2章第1节到12节。迄日做王的时，耶稣伫犹太伯利恒出世。有几啊个先上家对东方来到耶路撒冷。因问讲：迄个出世做犹太人的王会伫什么所在？阮有看到伊的星出现，专工要来拜伊。女王听到，心内着急不安。耶路撒冷全城的人嘛是安尼，伊就调集所有的祭司长甲民间的经学教师，问因讲。基督应该伫什么所在出世？因应讲，犹太伯利恒，因为先知有安尼记载：犹大地区的伯利恒，你伫犹大城市中，毋是上微细，因为有一个领袖会对你遐出来，伊要牧养我的子民以色列。迄日就暗中调迄几个先上家详细甲因问，迄粒星什么时出现？后来因找因去伯利恒，讲恁去详细查问关系，迄个细汉囡仔的事，找着就来报我知，我嘛通去拜伊。因听王的话就去，因伫东方看到的迄粒星。最头带因来到迄个细汉囝的所在，就停伫顶面。因看到迄粒星，非常欢喜。因入去厝内，看到细汉囡仔甲因的老母玛利亚，就拍落去拜伊。然后开因的宝盒，将黄金、乳香甲沐浴做礼物献互伊。后来伫迷茫中，上帝指示因毋通倒去希律遐，因就对别条路倒去本国。以上上帝的话，愿上帝的话刻掉伫咱的心中。这是小仙团契要用迈向新的生命来献诗。在这黑暗的时刻，我在。
愿一切水的歌声达到上帝遐，得到伊的欢喜甲降纳。现在去林牧师要用兴起发光团主爱来为咱分享，时间到，牧师。您好，这边新年恭喜！咱1月初6是主显节，也是东方正教的圣诞节吼。咱伫咧一般，咱伫咧庆祝即个圣诞节，拢伫咧12月25。这是属伫咧叫做西方教会的迄个庆祝耶稣诞生的日子。伫咧遮所讲的迄个西方的教会，所指的是迄个罗马天主教，甲着即个新教，搁即个东正教，因主要是指着即个安尼分布伫咧东欧、中东，也是即个俄罗斯甲着即个巴尔干半岛，即个所在，遮个基督徒，东方正教甲着即个罗马的天主教，因是伫咧主要105年伫遐中间来分裂。主要原因是因对一寡神学观点的一寡安尼歧义歧义，佮包括着一寡礼仪顶面，甲着迄个教会的迄个管辖权，因为当初时罗马帝国的迄个首都对迄个罗马安尼东迁去到伫即个君士坦丁堡。产生了安尼东西两边的即个管辖权的即个争议上主要就是迄个罗马主教的迄个咱讲叫做守卫权，也就是以后的咱讲的迄个主教迄个教宗到底是对倒一边来产生？所以即个规个教会历是对大降节的第一主日一直到主显节这拄好是规个即个圣诞节。即个节气，过来咱就要进入即个第一阶段的即个常年期，所以对1月初7开始就进入到常年期，就回归迄个伫咧圣经咱的若讲是伫咧教会通用经课内面，就安尼伫逐本的这圣经安尼落去安尼照顺序落去读，所以咱。会通小可了解规个即个教会节期的即个前半段的部分，互咱会通搁较了解讲是安怎有即个主显节安尼咱先大声同心来祈祷。施恩的主，愿满心感谢你，伫主你成的主日，搁伫咧即个规个圣诞节期。上落尾的时阵，阮搁一届组织，要搁一届来将一切阳光归伫你，也愿你的神即时到阮生活之地，
特别是伫咧一个新的年的开始的时阵，主愿特别恳求主你的光来光照阮，光照阮的内心，互阮真正会通对主你来领受你的真光，互阮心内所有一切遮的黑暗，拢会通因为主你的真光进入，互阮遮的黑暗来得到消息，来伫主你的光照下面，来反射主你的光，来安尼影响即个世代，互即个黑暗的世代，因为有主你的门徒的军队者，阮伫遮咧安尼光照即个安尼反射主你的光，来光照即个社会，互即个社会会通安尼因为有侪你的信徒。军队者的下面，社会会通得到调合，教会安尼规个教会会通得到振兴，来互侪人看见主你的百姓伫即个所在咧发光，就将一切阳光归伫你。愿你的神甲阮送啊伫地，祈祷靠主所基督圣名，阿门。主显节是我。第一遍来到咱南阳教会分享信息，拄好满6周年。会记得伫咧2019年1月初6迄天，拄好正好主显节。我伫咧迄天我毋知咱阁会记我分享啥物会啊无？当阵我的主题就是兴起发光。当初时。我游玩，我就是照着即个安尼，咱的教会历，即个主显节的即个4段的经文，有即个旧约诗篇，甲着书信，甲着福音书的即个经文，我找着即个用着即个以赛亚书来成做我迄天分享的经文。今仔日6年后，我用福音书的即段的经文来甲大家人共同来分享，不管是伫咧。旧约诗篇、书信是福音书，因伫咧即个规个即个通用经课内面，拢咧讲一项代志，就是伫咧规个即4段的经文，拢伫咧安尼讲围绕着一个真要紧的信息，就是基督伊的启示，甲着迄个救恩的迄个普世性，透过耶稣基督的显现来伫遐来彰显。上帝的阳光要安尼对应着以色列来启示，罗马手一直安尼扩展到伫即个列国万民，要成做上帝伊救赎计划的迄个真伟大的迄个意象的一部分。所以咱透过这段经文，咱要搁一摆好好来思考讲，安尼咱伫咧即个主显节的时阵，咱应该爱做啥物货？伫咧以赛亚书内面讲起着安尼，伊遐讲着迄个上帝阳光要亲像光安尼照耀伫耶路撒冷，吸引着迄个列国甲着万民来到伫伊的面前来敬拜。佮毋若安尼，因伫迄个中间，因佮安尼带着侪遮贵重的礼物来到伫耶路撒冷，要来上帝来献上敬拜。但是伫咧马太福音，伊是记载着迄个东方有几个即个星象家伫迄个中间安尼讲起着安尼，即个咱台语日本讲叫做星象家伫咧咱的华语的经文内底讲啥？叫做博学之士。那因为因即几个即个星象家因为迄个明亮的即个星伫遐来引出，互因来伫遐来朝拜耶稣，表明耶稣基督是迄个普世光。佮迄个即个安尼博学之士因所献上的即个礼物有黄金、乳香甲木药，拄好咧象征着即个列国的敬拜甲着安尼迄个对。即个万王的王、万主的主的迄款安尼，咱讲臣服。伊的疼毋若临到伫犹太人，也临到伫列国、列邦的万民。
所以当即个以赛亚伫遐宣告讲起来发出光的时阵，因为你的光临到，要化阳光发出照耀伫你的时阵，咱会晓想象讲，当主的光，当主伊伫遐起来发出光的时阵，确实有一寡人因的心中确实伫遐不安的。伫咧咱今仔所领受的经文，伫遐讲起着希律王听见着即个博士，即个东方的，即个安尼讲博学之士，伊伫遐安尼来对因讲，迄个生落来要做犹太人的王伫倒位？阮对东方看见伊的星，特别要来拜伊。当犹太即个博学之士，因伫遐安尼来着即个希律王伫遐来伊来伫遐询问的时阵，希律王伫遐非常的不安。咱用想象讲，规个即个博学之士是安怎来到耶路撒冷，搁找希律王？因的想象就是，既然是要出世来做王的，一定是出世伫咧王宫。哪会知竟然毋是出世伫咧王宫？搁毋若安尼，搁即个囡仔到底伫倒位，无人知。搁希律王伊原底本底伊的王位是用马，结果即摆有一个婴仔出世，讲是出世要来做犹太人的王。哇，这毋是摆明了要来抢这个希律的伊的王位。这若讲起来讲叫做政变，无怪即个，如果是安尼的时阵，会用想象讲，咱用想象最近即阵啊，不管是伫咧韩国也好，规个国家也好，迄个当迄款安尼迄种政局不安的时阵，上艰苦的是啥物人？是百姓。所以希律伫遐不安，是因为伊的王位不保。但是对于这耶路撒冷的百姓来讲呢，因的身家性命伫迄中间，会感觉伫遐动荡不安，所以有心内有侪侪不安。弟兄姊，伫咧咱现今咱这个世代，咱有啥物人安尼感觉你安尼感觉不安呢？有可能是俄罗斯的即个头人普廷。因为伊攻击到即个乌克兰，佮原底本地讲几工就要甲拍落来，结果即马一拍3年，当即声代志大条所以伊的政权有可能一样也不保，伊心内有侪侪不安，佮有啥物人不安？检采是中国的习近平。伊伫迄个中间，安尼透过“一带一路”，本地想讲会通扩张中国的即个势力，但是无拍算即个“一带一路”每一个国家去的所在，拢一直帮盘，伊所付出去的，结果拢成为泡沫。所以规个国家。伫咧迄个错误的领导下面，致到有安尼错误的安尼迄个结果。所以咱会通如果咱有机会去看 YouTube 内面有一寡即个路配的网红，安尼因转去到伫即个伊家己的娘家，伊就伫遐安尼用着中国。甲着台湾的一寡比较，伊将即个中国内面的一线城市的一寡百货公司，甲着咱台湾的百货公司的人潮，伊敢若安尼拍摄。一寡中国的遮一线城市的百货公司，伫遐咧设计的人，安尼渐渐发现到说，遮的人寥寥可数。这拄仔咧代表啥物货？中国的经济受到真大的即个冲击。但是台湾嘛，毋好伫迄中间安尼伫遐安尼欢喜，因为中国的物件若卖袂出去，结果就是安怎对全世界倾销，所影响到的就是全世界。
结果这也是安怎？咱会通对最近的新闻内面看见到一寡欧美的国家开始对中国有对迄个伫咧要调整关税，吼，为着就是要做一个关税壁垒，无爱互即个倾销来影响到家己的国家的经济。佮最近咱伫咧中国也有发现一寡遮的不明的原因的遮的迄个病症一直咧出现，听讲是又有一个不知名的这种类似呼吸道的这个类似 COVID-19 的这个病毒，佫开始咧盛行。所以咱若是有机会有人有意向要去中国，请咱家己爱注意咱家己的身体，吼，毋好去到遐，结果佫染着病转来，吼，安尼真麻烦。因为咱毋知影迄到底是啥物病，佫即马佫真歹治，规个中国的侪病院内底拢人满为患，甚至根本就无病床，吼，甚至有的病人需要去倒伫咧这地板，所以安尼咱会通想象讲，伫咧中国有侪的不安，佫有啥物人咧不安？咱伫台湾即个处境。也毋是共款嘛，笼罩伫咧即个黑暗暗的迄款安尼不安的中间。伫即款安尼的不安的情绪内面，迄个起来发出光，因为你的光临到，耶和华的阳光要发出伊的阳光来照耀伫你。即句话拄好咧安尼来展示出基督耶稣的迄款伊的光要临到。上帝荣耀要临到伫即个全世界，要带来一个真深的迄个改变。迄个黑暗的世界，因为光的出现，要发生一个无共款的迄个反转。无论咱的生活处境到底是伫咧啥物款的迄个黑暗，也是咱所拄着的迄款安尼的挑战。上帝光，伊会带来迄个愿望，甲着迄个互咱有迄个新的方向。所以咱伫咧面对着咱今仔日咧领受这段经文的时阵，咱到底是敢若看到迄个黑暗的部分，是咱要看见着迄个主的光来照伫咱的中间的迄个部分。搁咱诚做迄个军队主的人，安尼咱受调。是要诚做迄个光的迄个反射者，安尼，咱到底咱对咱的四周围的人所反射的，到底是啥物款的光？咱有将咱家己的迄个性命甲伊擦亮啊无？互咱有法度安尼真实来去反射迄个主的光，起来发出光。伫即个所在，上帝话拄好咧甲咱。传达一个真要紧的一个信息，就是基督徒伫咧即个世代，爱透过不断伫遐来反射耶稣基督的迄个疼，甲伊迄个救恩的迄个阳光，来照亮伫咧即个世代，即个黑暗的世代。爱互，因为有基督徒伫咧即个咱的即个，不管是伫咧任何所在，不管伊今仔是伫咧啥物款的国家。有基督徒的所在，就应该爱诚做迄个所在的祝福，加着迄个国家也好，迄个社会所带来迄个愿望。所以，咱会通伫咧咱今仔日迄个另外一段经文，就是诗篇72篇内面，即首的即个君王诗内面。伫遐诗人伫遐，伊伫遐来描写着讲迄个弥赛亚国度的迄款安尼的迄个咱讲特征。伊伫遐形容着即个弥赛亚，伊用着迄个公义伫遐来统治，伊用着迄个慈悲怜悯、迄个善良的人，看呐，伊伫遐来拯救迄个受压迫的人。这甲着基督所成就的迄款安尼的迄个救恩。甲伊迄个使命带伫遐来彼此来相回应。咱想象讲诗篇的作者甲着基督伊出世了，迄个中间时间差安尼差距偌久的时间，
伫迄中间，诗人伫遐讲起着即个比赛啊，伊要安尼做即个和平，甲着即个公义的即个君王，迄款安尼形象，来伫遐来展现出伊迄个普世听，甲着伊的对伫即个世间的迄个款甲世间人的迄款安尼关怀。共款伫咧另外一段经文，又就是伫咧即个以弗所书的3章的第50到第60哦。规段经文是第1节到第12节，伊伫遐来讲起着一个真要紧的奥秘，就是迄个基督的救恩是超越迄个所有的民族甲着即个文化的界限，也就是讲，即个基督的救恩是全球性的，毋是迄个只有干那伫咧某一个民族通得到安尼若定，外邦人也要共款要伫咧耶稣基督的内面。来平啊，共款去得到迄个应该得到的迄个应允，所以拄好甲着咱今仔日所领受的即个经文，迄个东方即几个经学即个几个即个安尼，咱讲博学知识，也是讲形象家，因对远的东方的所在来，因伫咧中间因的旅程拄好伫遐表明着即个上帝的救恩是迄个为着全人类来伫遐来所预备的。所以，耶稣基督毋那是干那以色列，也是讲犹太人的王，安尼那尔，伊是迄个普世救主。所以，咱诚做伊的做子民，应该安尼效法耶稣基督伊的迄个听，甲伊迄个无私的来伫遐来着万国万民伫遐来传达伊的迄个伊的迄个救恩。为着要啥物？为着要互人。安尼会通伫安尼讲互主的阳光照伫人的面前，通互因看见咱的迄个好行为来阳光天父上帝。所以迄个真要紧的迄个，咱诚做一个军队主的人，迄个反射主的迄个阳光真要紧，起来发出光。东方的博士着耶稣来伫遐来献上迄个安尼黄金，甲着迄个乳香没药，这毋那是干那是礼物安尼那尔，搁较伫遐来象征着因对耶稣基督的迄款安尼的敬拜，甲着对基督的迄个顺服。黄金是代表迄个君王，乳香表明着伊的迄个神圣，甲着迄个没药，伫遐来安尼有表着基督伊个。特别是为着世间人的迄个受难，甲着迄个救赎，拄好，甲着亲像伫咧咱讲起着即个以赛亚书第60章第1节到第6节所讲起着，迄列国要带着侪遮的财宝来归向伫上帝，所以拄好伫遐提醒咱，每一个人拢应该将咱家己迄个上宝贵的来献互咱的主，咱的基督。不管是伫咧咱的时间也好，咱的才能也好，是咱的所有咱对主所领受的各种的资源，遮个拢会通成做上帝的国度内面真要紧迄个通好为主来发光的见证。什么人是安尼？咱讲什么货是咱看做迄个上宝贵的？咱是毋是当咱愿意安尼，咱讲毫无保留，将咱所领受的，咱所看做迄个上宝贵的，咱欢喜来献互咱的主，咱的上帝，将安尼毫无保留的献上，互伊安尼会通伫迄个中间来起来发出光，伫人的面前，诚做迄个真美好的迄款安尼的见证。所以，兄弟。伫咧即个安尼主显节，伫迄个中间，搁一摆来提醒咱诚做基督的门徒，耶稣基督安尼是即个世界的光，也是咱即个普世的救主。安尼咱受调伫迄中间来安尼起来发出光，咱就应该诚做伊迄个听的管道，互咱伫遐来安尼学，咱讲效法。来学习到这个东方的这个安尼博学知识，也是讲形象家
因迄款对主的敬拜，甲着因伫遐来安尼回应因所领受的，就是安尼伫迄中间来献上因对主的迄款安尼的迄个敬拜，甲着所带来迄个真宝贵的礼物，来回应耶稣基督伊的迄个普世性的疼，甲着迄个伊的救恩。所以无论咱伫倒位，咱应该咱不暂时伫遐来安尼来回应，来反射，搁着伫迄中间来传达迄个主伊的迄个荣光，甲着伊的疼，来互万民安尼有机会，因为咱伫遐不断伫遐来反射主的光，来反射伫迄中间来发光。互人看见咱所反射的光，因就伫迄中间来领受迄个上帝伫咧创世以前就已经应允要互咱迄款安尼的迄个福气，因为咱所领受的是迄个安尼讲阿伯拉罕的祝福，就是万民要因为咱来得到福气，所以咱到底基督徒是互人感觉不安的，是？基督徒是互人真做一个平安的，咱需要好好来去亲像。今仔日咱会通看见，不管是伫咧世界逐角落，基督徒到底伫迄中间是到底是真做迄个亲像盐真做会通调和即个世界，是咱伫咧中间，咱真做迄个安尼引起纷争。有当时，我会通看见，感觉讲，今仔日咱伫咧咱的即个社会也好，有当时基督徒，咱伫咧面对着遮个无信主的人，咱反倒咱像甲因感觉关系较好势。但是，一旦进入伫教会内面的时阵，咱领受上帝话语了，咱反倒煞变做拢伫遐监视每一个人。你倒位做了无好？即个人倒位做了无好？结果，咱伫迄个中间，咱煞伫迄个中间彼此中间，伫遐安尼，伫咧咱讲伫咧主的角度内面，咱煞伫遐相斗争。咱伫内底，咱家己伫遐不安，搁互社会嘛，互咱感觉不安，因为咱的缘故感觉不安。安尼，咱所领受的到底是甚物款？那个咱的迄个性命，是毋是真正有真实来？咱讲擦亮来反射主的光，透过咱今仔日咱所领受今仔日这段经文，咱搁一届来好来回想，当的这几个圣上家，即博学之士，因怎样谦卑对东远的所在来靠伫耶路撒冷来敲吹，咱是毋是有真实伫遐来敲吹咱的主，来成做咱的主，咱的王？是咱犹原共款，咱搁继续伫遐来做咱的主，咱家己做主做王。愿主的神不断来提醒咱、帮助咱，互咱真正会通伫遐来好好来反省。咱伫遐，咱无搁再伫遐来，干那伫遐来反省别人。咱会通透过着咱每一工伫遐来领受上帝的话语，咱伫遐来读经、祈祷的过程内面，互上帝的话来光照咱。来反射咱心内所有一切这咱到底咱的性命到底是有擦亮啊无？如果若是无擦亮，安尼咱要怎样来将这个心内所有误会的所在来甲伊擦亮？只有互主的光来进入咱内面，互伊的光来照耀伫咱内底心内迄个误会、迄个黑暗就会无去。所以。求主帮助咱，互咱真正会通时常来透过领受上帝的话语。特别咱伫咧旧年年底，咱有伫咧即个安尼12月31的即个祈祷会内面，有真侪兄弟伫遐来不断伫遐来讲起着，因伫迄安尼伫咧逐工的迄个读经祈祷的过程内面，因就伫迄个中间。安尼性命来得到改变，因怎样伫咧迄个上帝话语内面，伫遐来经验着上帝，佮经验着上帝的快乐。所以
咱伫咧一年的开始，好不好？咱会通好好来安尼将上帝话语，搁一摆好好来安尼来读，吼。透过咱伫遐不断伫遐来读，咱也感觉讲咱读了袂好势，咱会通安尼招咱家己的遮个安尼咱家己的咱讲属灵的邻友，吼，咱伫遐彼此来相招，吼，一个两个，咱安尼两三个相招。若会使，咱也感觉讲有倒一个兄弟安尼伫咧即个读圣经顶面有真好的造就的，吼，会通邀请伊来带领咱来伫遐来读上帝的话语，透过不断伫迄个中间安尼来伫遐来领受，互上帝话安尼一点一滴一直伫遐来深刻伫咱的心内，就咱伫咧拄着所有一切遮个遮个困境遮个挑战的时阵，这个困境甲挑战，无搁再诚做困境搁挑战，咱是要诚做祝福，因为上帝话要诚做咱的快乐甲帮助。所以咱伫咧教会内面，不管是咱伫咧礼拜日的下早，的即个查经班，是伫咧礼拜三的查经班，是咱伫咧拜三下早时的遮个查经班，是咱家己要另外做，你家己的时间组合会好势，咱家己会用去伫遐做。透过着咱安尼彼此之间伫遐安尼不断伫遐，逐家人相招，咱讲的迄个炭火烧瓦才会火热起来。你家己读久你迄落家己一个人读出不了埃及啊。咱只有干那安尼透过着。安尼兄弟之间，逐家人彼此相招，咱伫遐来互相相敬，咱就法度对创世纪一直甲读到启示录，互上帝话诚做咱的即个快乐甲帮助。咱心毋免真大，咱安尼一点一滴，像牧师安尼逐工的即个每天的即个晨读，逐工了不起30节的经文。安尼透过一点一滴，咱透过安尼一点一滴，将上帝话语不断安尼来读。我有分享过，牧师开始晨读是因为兄弟的要求，迄嘛造成我足大的压力呢。因为我爱搁录制，我爱搁做 PPT， 我搁爱搁做侪迄落，我需要搁较侪时间。但是牧师就伫迄中间。伫遐安尼真耐心、恒心，伫遐为着就是期待咱会通透过领受上帝话语，互侪人，因为安尼一点一滴，就伫迄中间上帝话来安尼刻掉伫咱的心内，佫会通毋那是干那刻掉，佫个需要是活出来，因为知影上帝话，结果活袂出来，无较绝，只有干那。伫咧活出主的活命、主的快乐时阵，咱才有法度将主的话语安尼会通诚做咱的快乐甲帮助。所以求主帮助咱，透过咱今仔日咱所领受的，咱会通好啊，搁一摆来去亲像，就咱头仔所分享的，咱会通好啊来默想上帝光怎样伫咱的生命内面来诚做咱的引带。佮咱有啥物款的黑暗，需要耶稣基督的光来安尼来赶散。恳求主圣神帮助咱，透过咱安尼今仔日的领受，咱搁一摆好好来反省，咱心内到底有啥物款的黑暗？求主的光来光照咱。第二，咱要怎样伫咱的日常生活中，安尼会通安尼来传达耶稣基督的迄款的疼，诚做一个安尼即个世界的光甲盐。咱无感觉讲咱的光真细。若毋是安尼，一人一拍小小的灯火，要安怎有法度来光照即个世间？咱是毋是愿意亲像东方的遮博学知识共款，将咱迄个上宝贵的，咱看做迄个上要紧的，来献互咱的主，咱的迄个礼物到底是啥物货？愿主的神甲咱掌握伫咧，咱同心来祈祷。稳定的主，我搁一摆献上满满的感谢。伫一年的开始，主你搁一摆透过你家己的话来光照我，也恳求主你
来发出光，来照耀伫阮心内的遮个黑暗的所在，互阮毋若遮个黑暗除去，阁会通因为阮欢喜来自我反省，来测量阮家己心内的遮个心内的镜，通好来反射主你的光，互即个世界，因为有阮每一个军队主理的人，主理的教会，伫每一个所在来为主理发出光，互即个世界会通哪来哪好，互即个世界哪来哪侪人，因为主你的光会照耀，因欢喜来就近主，来就近你的光。愿你的神不断来开启阮、帮助阮，互阮会通伫阮过来的日子，会通为主你来安尼发出光，来照耀伫即个世间，来光照主你所安尼互阮伫即个所在徛起的台湾以及全世界。愿咱的恳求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免。咱即时来因回应的诗歌，圣诗63首，圣诗63首，基督降世迄一时，请起立因全首。用许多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十字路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来到人来受苦，见世界死埋葬轮苦。第三日对世人中国话，上天打坐伫全能的父上帝大名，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圣国公堂的教会，圣道的上通，罪赦免，肉体国活，永远活命。阿门。请坐。这是咱要讲我们奉献。请陈安执事甲子祥。
请咱起立因奉献诗歌。这是咱来看今本周的根据。本周的根据伫马太福音第2章第60。咱同齐来读2遍。犹大地区的伯利恒啊，你伫犹大城市中，毋是上微细的，因为有一个领袖会对你遐出来，伊要牧养我的子民以色列。搁一摆，犹大地区的伯利恒啊，你伫犹大城市中，毋是上微细的，因为有一个领袖会对你遐出来，伊要牧养我子民以色列。马太福音第2章第60。这是报告的大声，咱要先补就您。咱伫咧顶礼拜原地本地有就任，有2位无就任吼，就是学青小组的庄静文，甲着社青团契的廖丽云，咱请伊来到伫台前，咱要来补就任。恁要领受学青小组，甲着社青团契会长的责任，恁有确信即个是上帝召命啊无？恁要领受即个职，恁着倚靠教会头耶稣基督，独独尊伊做主，来尽恁的职务。恁约要安尼行啊无？我奉耶稣基督的名，甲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南洋东会小会的权柄，设立恁做本会学青小组社青团契的会长。恁着谨慎恁本身的行为，以及恁的所做，常常关心即个事，尽力伫主的工来归荣光上帝。阿免。哎，请反转过来。丽云吼是迄个社青团契的会长，静文是安尼学青小组伊即马伫咧台中咧读册因即马才新选出所以安尼来就任，咱也安尼搁一届鼓励互因会通伫各团契会通做好个工。也请所有小会员甲着咱的退任。OK， 无啦，我等下要来迄落，来发迄落，来，静文，来拍照。好，丽云。来，咱请小会员来接纳。搁咱的退任的长老，方美珍长老，搁慧丽长老来了。
好，来，请坐，谢谢。不过在先嘛，咱先来介绍，咱女子神学院的周牧师，个伊的同工，个黄淑华牧师，好，那恩赐学咱讲员吼，黄淑华牧师，哦，个女子神学院的院长庄淑珍牧师，以及所有女子新人，伊即届来参与恩赐学的即个同工，包括林牧师，个啥物牧师啊？郑牧师吼，个其他即个同工，吼，个传道嘛吼，是，吼，所以咱今仔日真热闹吼，个有即个同工伫咧咱的中间，咱欢迎因。个一位新来朋友陈春玉小姐，咱欢迎伊。咱即摆来看报告的事项。报告事项第一项，伫12月29日的小会决议吼，有接纳城西会个案补助，然后搁接纳年度结余款转入建设基金的案子吼。那第二点，1月12日以前吼，请各团体将2024年的年度收支凭证、现金账、甲分类账吼，拢交转来教会。然后第4点，为着感谢所有兄弟为着教会各事工的奉献若是你有用网络还是电子方式来奉献的请伫后壁要注明你的姓名甲奉献的项目搁第5项。因应第2堂服饰的需要，有些童工的小孩子需要照料，所以我们现在开始有第2堂的主日学，可以帮忙照顾那个第2堂服饰童工的小孩。然后肢体消息，第1点，6日在总会事务所西兴中会有举办第73届的布测检查。然后第2点，9日上午10点，在第1教会松联部西兴中会的松联部有举办2025年松联团契会长暨第1次部员的联席会，请松联团契的关心。第3点，13日在济南教会有西兴中会举办第74届第2次的中会议会，咱牧师冯林辉长老跟张淑芬长老会代表参加。咱即马要来即个安尼颁发即个洗礼证书吼，来请那个姚阿素姐妹来出来领，教会所安尼颁发的洗礼证书，因伫咧圣诞节的时阵有领洗礼，钟胜因有来，今天钟胜没有来，有的是像说贤者是第2堂好，来，咱来安尼洗礼证书来，恭喜。这是咱来因上言圣诗386首，圣诗386首，天下万邦万国万民，因此线请牧师教导，请起立。流通。
的上帝家己互恁一真正圣。各愿恁的心、甲魂、以及身躯，伫咱的主耶稣基督过来时，拢得到保全，无通嫌。调恁的是信实，伊也要诚意。但愿主耶稣基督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恁众人三个伫地，对即时直到世间的落尾。阿免。灭祖请坐，灭祖闭会。